制节目、模特和戏曲。我从小就喜欢舞台，是因为我觉得在舞台上表演可以获得大家的关注，是一件很厉害的事情。在一场戏曲表演中，我第一次看到了越剧，从那时起向老师学习在舞台上表演，展现中国戏曲文化独特魅力。越剧有几个常见的基本功，分别是水袖、扇子和指法。虽然都是基本功，但是能把这几个动作练得好可不是简单的事情。越剧是中国第二大剧种，主要流行于中国南部的江浙沪地区。剧中的人物传语抒情，以唱为主，声音优美动听。妇女大剧的隐形秋里三娘放那音音鼓山里大花都举过落里他喊话，表演真切动人，唯美典雅，极致江南领袖之气，多以才子佳人题材为主。这也就是为什么男生的角色大多都是女生来扮演的。在扮演了小时候，我对小旦的角色也很好奇，我想知道如果男生的角色那么温和，那女生的角色应该是什么样的呢？中国第一剧种京剧主要流传在北京，相比于越剧的温和，京剧有很多武戏。我扮演的是扈三娘，在剧中是个刀马旦，一个很厉害的武打女生。京剧和越剧的腔调也是一北一南，在京剧中我练的是京腔念白，一种特有的语言，而为了唱好越剧，我是要学会江南地区的发音。老师说我学得很快，有中文的天赋，可能是因为我对中国文化充满了热爱吧。在学习戏曲的过程中，我觉得这是一条充满困难和挑战的路。爸爸妈妈、我和老师都付出了很多辛苦和汗水，但是我特别享受这个过程，并且每一次在舞台上都能领会到大家的鼓励和认可。我为自己感到骄傲，因为每一份努力都是值得的。在学习中国国粹的过程中，我能更加感受到中国文化的魅力。希望我对中国文化的热爱能够影响并传播给世界上各个国家的人，让我们一起身为中国人而骄傲。